天和昨天应该都是人流量比较大的。安保工作计划部署的时候，我们有一个总的思路的，就是南北分流，客流的南边和北边都要均衡。这是根据现场实际情况，就是机动，就是改变队形疏导人流。这当中也不仅仅用了这一个方法，还有别的队形，就是根据现场实际的人流情况，我们做调整。看视频上澎湃。